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终于见着我梦中情车了。恭喜可可喜提爱车啊！感谢信任金泰开源。接下来为您做一个隆重的交车仪式。这是我以后未来6年的家。开大白4年多了，对别克杯有感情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觉着 GL8 皮实耐用，客户还认可。欢迎可可回到亲家。哇，满满的仪式感啊！您先待会儿啊，开始打会儿键哈。已经启动了。没有声音啊，真静。调节纯电模式的是这个，一个 EV 按键，摁一下以后可以纯电优先，现在先消耗电瓶里的电，然后但这款车只行驶了9公里啊，可以换电为新车，电已经给您充满了，到时候直接新款 PHEV 内饰比老款的652、653升级了很多，不再是硬塑料，高级感十足。内饰呢是可可您自己选择的象牙白的内饰，底下呢是一个128度的氛围灯，是可以在中控屏里面调节的。空调呢是可以选择家里有孩子呀，你就可以别人吹，它就不会对着人吹，家里的变频空调是一样的。对，然后再往下，这是一个可移动的灵动台，中间呢带一个冷暖箱，可以放点水然后如果您要是搞商务接待的话，它这有一个解锁按键，长按亮灯以后一键式就可以挪到后方。哇，灵动岛，黑科技啊！如果您做商务接待的话，后边就可以放点水什么的。咱们这车还配备了香薰系统，3种味道。我跑商务8年了，车里一直找不到一款合适的香薰。GL8 为国人研究了20年，新款细节很到位，驾驶座位非常柔软，多项调节放在门板上了，配备 BOSS 音箱，以后我耳朵也有福了。这款高配呢，配备的是带土托的航空座椅，带座椅通风、加热跟按摩的。您坐一下，这相对来说就是自己家的沙发，在这个位置摁一下以后会自己启动了，有2个档，再摁一下就是重力模式。很舒服啊。对，这有好多点。按摩的力度非常到位，像有个妹子在不停的给您掐腰。打开纯电模式以后，我在机场可以边按摩边吹空调了。新款绿牌 GL8 有3个配置，中配38个多的就配备了航空座椅，商务接待足够用了，我觉着性价比最高。来，您看一下咱们的后备箱。新款让我最满意的地方，后备箱堂大，像我这种每天不去趟机场来回浑身不自在的师傅来说非常有福，再也不用担心坐6位大的行李放不下了。行李多乘客少的时候，第3排还有电动一键放平。后备箱空间很大。这还有脚踢功能哈。对，有脚踢功能。这是外放电吗？对，这款是咱们这个车配备了一个外放电的功能，它有一个快充慢充，一般都是慢放电，释放口插上去以后就可以有放电功能。好，我买的是新款 PHEV 顶配，裸车41个多。女人害怕出门穿衣跟别人撞衫，男人嘛，开车就喜欢开跟别人不同样的。我选的帝王蓝配色，上绿牌，我脚识别度很高。兄弟们，到时候见到我记得打声招呼。这个车是怀档模式，又回归了原先的怀档，需要先往怀里搂一下，然后往下挂。已经给您切换到纯电100多公里，你就可以用纯电模式。满油满电的话，大概是1370公里，超长续航。开起来的感觉，这车也不会晕车什么的，比较舒服。能超越 GL8 的只有绿牌 GL8。以后是2000公里取公章了，1000公里。车机配备了骁龙8155芯片，指哪打哪，倍儿丝滑，很流畅。有128色的氛围灯，您可以随着喜好自己调节。非常的科幻，尤其到晚上，这白天还看不太出来。而这种地方都是有小的氛围灯。流媒体后视镜哈。对，高清的流媒体后视镜。你下雨天或者后边还坐满了人，也不影响您开车。非常的安全。您跟我说一下保险吧，王经理。3者300万，加上每座的1万的座位险，加上交强在8900多。好嘞，900多。好，这是您的保单。一条船到天津港，同时下了好几台 PHEV。右边这是家庭用车，贵宾选的是6座版本，同样后备箱空间很大。内饰和我一样，挑的都是蓝白搭配，大多数客户选择的外观都是白色。我不走寻常路，选的商务经典蓝色。我35到45岁都交给别克杯了，未来这5、6年就靠大蓝给我养家了。感谢滴滴，感谢抖音，更要感谢每晚都等待我更新的家人们。开启新篇章，兄弟们，咱岛上见，拜拜了您嘞！